为何美国人认为轰二零相比前辈轰六系列至少有三个方面的巨大优势，敬请关注本节目了解详情。自从美国的 B-2 轰炸机问世以来，战略隐身轰炸机就成了各个国家心心念念的顶级装备之一。不过由于过于昂贵的价格加上技术难度大、研发风险高等因素，目前还没有人挑战成功过。当然，这一局面或许即将被改写。根据官方给出的消息，我国的轰二零隐身轰炸机似乎已经进入最后阶段，眼看离首飞也不远了。日前，美国国家利益网站也专门刊文分析了中国的轰二零隐身轰炸机，并认为随着这款新战机的到来，整个太平洋的战略局面很有可能会发生重大改变。其次，轰二零的性能和可能的威胁也比他们预想的要高得多。根据美国人的估测，轰二零相比前辈轰六系列至少有三个方面的巨大优势。首先是令人吃惊的航程，不借助空中加油的情况下，轰二零可以直飞超过5000公里，只需再进行一次加油，航程就可以进一步提升到7000到8000公里，几乎做到了成倍的提升。空中战略和威慑范围也有了质的飞跃。其次，最令他们惊讶的是，轰二零采用了同美国 B-2 类似的飞翼式布局，借助特殊的机身结构，雷达反射截面将会被大大的缩小，隐身功能加持也让它能比轰六更能接近目标，留给敌方的反应时间要少得多。美国专家认为，轰二零非常适合对敌人的防空和雷达系统发动先发制人的第一天战略打击，从而使得中国空军在潜在冲突的后期可以更加安全地使用具有更大雷达覆盖面积的武器。还有一项重要的改进就是，轰二零的载弹能力也有了巨大的提升，轰二零起飞时能装载超过40吨的弹药，这比我国现役的轰六 K 提升了3倍不止。更为重要的是，轰二零还可以携带多500公斤级别的带有核弹头的超级巡航导弹，加上导弹本身的射程，非常有可能威慑到美国本土。最后，美国人还预测了轰二零的服役时间。鉴于当前国际局势的不稳定，他们推测这款强大的新战机非常有希望于2020年代中期被投入使用，并会一举成为未来中美海洋战略博弈的关键角色，甚至能显著削弱美军的干预能力。